我们书店呢是以红色为主线，除满足井冈山本地读者一般图书的阅读外，通过收集和陈列与红色文化的有关图书、音像制品及数字出版物，以满足全国各地红色文化研究者的需求，逐步呢将书店打造为红色文化内容最全的书店。我们定期呢和红色培训机构呢开展了各种类型的红色文化研讨会，力求更好的呢传承红色基因，弘扬红色文化。